本音频由东方神剑号制作，第174章无知。那你回去休息一下吧，这里交给我。叶浩轩也没在意，这几天诊所开张也确实太新了，可能是母亲过于操劳了吧。刘云点点头，他神色复杂地看了一眼电视，电视上那个男人人的画面已经转到其他的画面上。只是那一瞬间的画面似乎是定格在他心中。他暗自一声叹息，然后便走出去。奇怪，妈今天怎么怪怪的？叶浩轩有些奇怪地看着母亲的背影。正在奇怪时，一名染着黄毛顶着耳钉的年轻人赤着上身急冲冲地跑了过来，怀里还抱着一个衣衫不整的女人。显然这两个人正在做某种伟大的运动时出现什么状况了。医生，谁是医生？马上出来。黄毛大叫道。我就是。病人怎么了？赶快放下。叶浩轩指着一边的一张小床说。妈的，你是男的，不要你看，我要找女医生。有女医生吗？黄毛一把推开叶浩轩，然后吼道。这里暂时没有女医生，如果你要看病请把人放下，如果不看的话你另请高明。叶浩轩冷冷地说道。你马上过来给我女朋友看病。黄毛向白月一直吼道。我不会看病。白月吓得一颤，连忙摇头说。妈的，病都不会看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老子弄死你。黄毛大叫。如果你想你女朋友没事的话，就马上把你女朋友放下，不然的话出了什么状况我可不负责。叶浩轩冷声道。犹豫了一下，黄毛这才把他怀中的女人放到一边的床上，指着叶浩轩喝道，马上给我女朋友看病。记住，你特妈的敢占我女朋友的便宜的话，我饶不了你。叶浩轩眉头一皱，本想甩手而去，但眼前的女人看起来呼吸微弱，似乎是在休克状态，人命关天，于是便忍了下来。他上前翻了翻女人的瞳孔，发现无大碍，而且身上的气息正常，他伸出手去想要搭在女人的脉上查看一下。你干什么？为什么碰我女朋友的手？黄毛大叫，一把将叶浩轩推开。叶浩轩大怒，他还没有见过这么不可理喻的病人家属。你特妈的连人都不用碰，老子就算是神仙也不能给他治病啊。我警告你，你女朋友现在正在休克中，如果你不想他有事的话，就给老子滚到一边去。叶浩轩大喝。黄毛脑袋一缩，本想发飙，但看到神情痛苦的女朋友，还是忍了下去，重重地哼了一声，然后坐到一边。叶浩轩为女孩把了把脉，感觉无大碍，这才松了一口气，然后取出几根银针来。你又干什么？这针是干什么用的？黄毛又窜了过来。你没听说过针灸吗？叶浩轩冷声道。我知道针灸，可你会吗？告诉你，我女朋友如果有个三长两短，我让你吃不完都这走。黄毛指着叶浩轩鼻子喝道。叶浩轩啪一声将银针甩在桌子上，向外一指道，出门左拐有一家大医院，你可以去那里看病。老子不去，大医院太贵。黄毛怒道。那你特妈的就闭上你的嘴，别耽搁老子看病，不然的话马上带着你女朋友滚去大医院。叶浩轩大骂。黄毛自知理亏，脑袋一缩，恶狠狠地看了叶浩轩一眼，这才在一边老实了起来。
叶浩轩为女人施了几针，度过一些真气，然后才拔了下来。我女朋友怎么还不醒？啊，你不是医生吗？她怎么还不醒？黄毛看到女孩依然没有反应，不由得急了，抓差点叶浩轩大喝：你特妈的能不能等五分钟？叶浩轩一把将黄毛甩开，若不是现在有医生的身份，他都忍不住要去揍这黄毛一顿了。黄毛这才悻悻地安静了下来。过了五分钟，一秒不多，一秒不少，床上的女人果真发出一声，然后缓缓地醒了过来。好了，文文，你好了。黄毛大喜。我们这是在哪里？女人了一声，然后慢慢地坐了起来。这是在医院，刚才那个的时候你突然晕倒了，快吓死我了。现在感觉怎么样？黄毛关切地问。没什么感觉，只是感觉有点头晕。女孩说。怎么回事？我女朋友说她还头晕。你怎么当医生的？是不是黑诊所？我要告你非法行医。黄毛大怒道。叶浩轩按捺心头中将这黄毛扫地出门的冲动，然后耐心地解释道，他现在刚休克过，有头晕是很正常的，如果你不放心，可以去大医院检查检查。一听到要去大医院，黄毛登时不吱声了。大医院现在的情况就是这样，一进一出莫万而八千，就别说你去过医院。医生，我没事了吧？女孩向叶浩轩问。没什么大问题了，但以后营养要跟上，不然的话会对胎儿不好。叶浩轩说完又补充一句，你怀孕了。啊，黄毛与那女孩愣住了。前面三个月和后面三个月就不要房事了，不然的话会对胎儿不好，严重的话可能导致流产。叶浩轩说。不，不能要这个孩子，打掉，打掉。黄毛喃喃地说道。打掉？女孩神色一滞，她缓缓地说道，你不是说过会喜欢我的吗？我不顾家里反对跟你在一起，现在我怀上了孩子，你又让我打掉，我怀的是你的骨肉啊。不，我不想要孩子，要孩子以后就没自由了。文文，先把孩子打掉了，我没钱，你先找你朋友借点钱，然后我再想办法。不能要这个孩子，坚决不能要。黄毛紧张地说道。叶浩轩无语地看着黄毛，喝道，如果你不能为这个女孩负责，那就管住你自己。我管不住，我实话说吧，我就是看中了你漂亮，我不喜欢你，你太文静了，我喜欢狂野的类型，这是自愿的，我是不会对这孩子负责的。黄毛摇手道。女孩的面色如死灰一般的看着这黄毛，然后无力的一指道，滚吧，以后我跟你再也没有关系。黄毛如猛大赦，一溜烟似的跑了，深恐女孩改变主意。